有一个城市以其悠久历史、皇室传统和文学遗产而闻名世界，并且曾经称霸世界长达100年之久。大家心中有答案了吗？它绝对就是令人向往的世界之都伦敦啦！趁着周末假期呢，我订了一班飞机前往伦敦，造访这个曾经日不落帝国的首都。那么，就请大家跟着我视角，一起开始我们的伦敦行。Hello， 各位，我到英国啦。我们降落在英国的 Gatwick 机场，下了飞机入关后，穿过北航厦，搭乘机场的快捷火车，不到1小时就会抵达伦敦市区啦。好，各位，那我们刚刚已经从火车上下来啦，我们现在呢就要漫步到我们的青旅去啦。那由于飞机是晚上到的缘故，在经过长途跋涉，身体早就累得不行。于是呢，我们赶紧回到青旅休息，期待着明天开展的伦敦之行。各位，今天是我们在伦敦的第1个全天哦。那我们等一下都带大家来看看伦敦有什么有趣的景点吧。那我们再带大家去吃饭。那我们昨天呢，其实住到一间很差的房间，它在底下，大概在第0层这样子，在地下室。然后你就觉得怪怪，那个呼吸都不顺，尤其伦敦这边空气很潮湿，所以我们就赶快跟那个人讲，他说今天可以帮我们换房间，就换到一个比较棒的。那我是没有拍那一张图啦，但是哇，是真的差很多。今天这个房间该有的东西都有，然后也有窗户，我觉得窗户很重要，因为确保空气的流通嘛。虽然窗外飘着很伦敦的小雨，但却没有浇熄我心中的兴奋。漫步在伦敦街头，感觉整个人也变得绅士起来了。途中呢，我们还经过了大英博物馆，只可惜早上没有开了，我们就只能下次再来。好的，各位，我刚刚找到了一间餐厅。由于早上实在是太饿了，因此路边看到一间餐厅，就这样坐下来。他上了一杯茶，来喝喝看。它是属于那种比较重的茶，应该就是那种我们讲的英式的那种红茶。但它好像放的是茶包。Hello， 各位，我们现在到了这个英国的早餐店，然后我们就随便挑了一间店嘛。那老板跟我们推荐说，我今天点的这一道菜就是英国人这边最受欢迎的早餐哦。那我们现在看一下，首先它有这个香肠，我们来吃一下这个香肠。哇，这个香肠切下去，大家看一下，这香肠不像我们一般吃的那个德肠一样，德肠是你咬下去它很有韧性，然后它切下去皮会崩开这种不是，你看它的质地就是软软的这种质地，来吃吃看。哇，我觉得它咬下去有点像是台湾人吃那种肉比较多的春卷的那种口感。那当然没有像我们台湾那种碧琪那种东西啊，但是它咬下去的口感就是那种软软糯糯的。我给各位切一个面来看。所以你看这个面，它是不是就像我们春卷的这种感觉，软软糯糯的？那现在我们吃吃看它的培根。
我看这个培根哦，它是属于比较厚的培根，大家看一下这个厚度，跟我们上次在丹麦吃的那种炸得很脆、很薄的培根不一样。然后我们先来吃吃看吧，因为它吃起来有点像是我们吃那种猪肉3层肉的感觉。它咬起来的是像猪肉那种开水煮的猪肉，很扎实的感觉。然后它表层烤的有点焦焦的，我觉得就普普通通吧，见仁见智。我个人觉得还好，没有到特别的好吃。接下来我们来尝一下这边的香菇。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它是像是羊菇的东西。哦。我觉得这个香菇就很不错，感觉这个香菇很好吃，而且加一点胡椒跟一点盐，然后把它简单的炒过，然后这种羊菇就软软糯糯的，很好吃。来吃它的番茄，哇，这个番茄很棒。首先，它烤起来烂烂的，我一开始觉得它可能是像那种番茄酱的口感哦，酸酸的。但是它很棒的一件事情是，第一个，它在烤的时候，这个番茄的表皮是还留着的。但是呢，你看，当我吃下去的时候，这个番茄里面还是温温暖暖的，外面已经凉掉，因为现在天气很冷，吃去暖暖的在你嘴巴里面化开的那种感觉。真的是非常的棒。那到我们最后一个啦，就是豆子。那首先台湾就很少出现这种料理哦，我也很好奇这个豆子是什么样的东西。那我们来吃吃看吧。看看这个豆子，我觉得台湾有种东西很像这个，我觉得首先来说，它的口感像什么？它的口感就像我们平常吃那种豆腐乳里面的那个豆子，就是那种口感。但是呢，它的味道吃起来很特别，有一种豆的香，但是它不是那种。我觉得它有点像是那种小小的马铃薯，然后它的这个香气是有点像是我们吃那种薏仁或是绿豆汤会吃到的那种豆类的那种香气，可是它做的不是味道很重的那种，它算是一个比较中和的味道，我觉得还可以。各位，我想到了这个东西是什么味道呢？就是我们去吃豆花的那个花生的味道。我们豆花那个花生，我们加那个热豆花，因为它是热热的嘛，然后它加一点点类似番茄酱，但是它不是纯番茄酱，它是比较中和的味道，它没有那么的酸。然后跟这个豆，它就是吃起来花生的味道。那今天的英式早餐就吃完。说实话，我虽然认为一些东西算是可圈可点，不过英国伦敦的食物呢，也就是那样。看来大家对英国食物难吃的印象，我觉得并没有错。那也只能期待明天能不能够改变我的印象吧。那明天呢，我会带大家去英国最有名的景点大笨钟，以及品尝英国最有名的 Fish and Chips。那请大家支持我，继续跟着我旅行吧。